哥，你怎么来了？来接你啊。你从来都没有。咱俩多久没见了？想不起来。是吗？我给你买了点补品。那寄到我家吧，买都买了。好、啊。地址还记得？记得。总总有跟你提起过我吗？你一个字儿都没提。他们要是不说，我都不知道你还有这一段。何止这一段，我谈过三次。哥，你交过三个女朋友？不是三个。啊？三次都是总总。你初恋就是林林，然后还分分合合了三次。不是你开车了，别影响我开车。